奇妙。你羡慕他的情调，像傻羡慕儿时的牢靠，是却享受不了风自由的怀抱。牛奶替代不了面包，就像哭替代不了笑，其实是虚荣戒不掉，才会忽略每个人不同的好。完美是一个目标，有谁能够全部做到？可知道谁都有自己不一样的心事烦恼。这世界谁来决定谁比谁好，谁更荣耀？说到底自信最重要，只有自己才能让自己微笑。妈，不要拆了！妈，小心点啊！妈，妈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了？芬妮，你怎么了？妈，你就是不舒服啊？我去叫医生来。世雪，我没事，你坐。世雪，你是不是想起了什么？你曾经跟我说过，我爬上树为你捡风筝。你从树上掉了下来，受了伤，你终于想起来了。后来，你还买了新的风筝给我。我说，你为了帮我拿风筝受伤，我坚持要旧的，不要新的。你要旧的，不要新的。你想起来了？我的头又开始痛了。芬妮，你先躺下来吧。啊，你先躺下。我已经没事了，你们不用特地来看我，这你就不用担心了。妈，你在这里好好休养，早日把病养好。我出去一下。等等，你干什么？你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啊！哎，这边是公共场合，你最好不要乱来啊！你放心，我不会对你怎样。你的伤没事了吧？表面就没事，有没有内伤还不知道啊！对不起，那天我太过冲动了。我希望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，因为我不想让我妈知道，她的身体非常的虚弱，我不想让她担心啊。哎呀，你看，看看我脸上的伤，就算我不讲，她自己看也看得到啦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想要我的伤快点好呢，最好是换那个比较好的医生。哎，可是换比较好的医生，医药费很贵的哦。你放心，我要安排你看专科医生，医药费我付。哎，可是除了这肉体上，我精神上受到的创伤，你说是不是也应该？那我妈所承受的痛苦，由谁来负责呢？我1分钱都不会再给你的。哎，我只是说说罢了啊。这样吧，要是你妈问起的时候，我就说是我自己不小心撞伤，这样可以吧？如果再发生同样的事情，我一定会采取法律行动，不会像上次那样，那么容易就算了。我被他一撞，整个人就滚下了斜坡。有一次在学工，差点又被他的车撞，然后在医院又撞到了他。芬妮，你说我是不是冒失鬼啊？他也很冒失啊。从童年把他从水中救上来，我从来就没有想过会有机会和他重逢。这是缘分。芬妮，
我真的觉得世轩是一个心地善良又重感情的人。这就是你跟他在一起的原因。我记得有一次遇到疯子，他竟然奋不顾身，为了救我而挨了一刀。啊！当时我也担心死了，不过现在已经没事了。我们的感情发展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。看得出你们相处得很好。世轩最开心的事就是能够与你重逢，他常常跟我提起童年时跟你在一起的快乐时光。我还记得第一次带他到面店找你，却找不到你，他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，他有多失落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希望你能够恢复记忆，那你们母子就可以团聚了。世轩唯一的心愿，就是希望下半辈子能够好好的照顾你。哎，你们俩在吃什么？很多啊，我把你所有的秘密都出卖给芬妮了。新慧说你为了救他受了伤，伤在哪里啊？好了，你看我那么强壮，哪会有事呢？新慧陪我聊了很多，我真的很开心。芬妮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可以常常来陪你的。世轩，我看我们先走吧，让芬妮休息。妈，我明天再来看你。你还在担心德叔对芬妮不好吗？我警告过他了，我相信他不敢。喂，刚才芬妮问了我很多有关你的问题，她好像对你的过去很有兴趣。我也是觉得我妈今天看我的眼神有点不同。她是不是记起些什么呢？喂，你别心急啊！如果她记起什么，一定会告诉我们的。她现在情况很乐观，不要给她压力。况且要唤醒失去的记忆是需要一点时间的，也需要耐性，对不对？对。刚才看你跟我妈谈得那么融洽，我真的很开心。以后你们两个一定能相处得很好。以后，你想到哪里去了？新慧啊，谢谢你一直陪伴着我，提点我，我真的觉得自己很幸福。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？你就给我这罐鸡精吧。有没有东西吃？我很饿。厨房还有叉烧包，我早上买的，4块钱。Hello，Albert， 我在哪里？我在哪里关你什么事啊？不要以为除了你那边我就没有地方去。你讲话客气一点哦，你要凶，我可以比你更凶的。你不爽的话，那不要再打来啊，没有人逼你的。哎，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是谁先对不起谁？他是我的朋友啊，他帮我有什么错的？怎样？这里是做生意的地方，叫他检点一下。啊，对不起，老板娘。哎，你够了！小声一点啊！你干什么？你去死！以后不要再打来了。你虚怎么虚啊？现在Albert在欺负我，你也不帮我。到外面说好不好？是，全是我的错。我知道你看到我就心烦。男人没有一个是好东西的，我消失算了。哎，对不起，老板娘，他是无心的啊。六他在店里啊，我的顾客啊全被他吓跑了。会的，我会提醒他的，我会的。叫他快点找地方搬嘛。妈，要搬也给人家一点时间搬嘛。星宇，你在店里，我出去一下。对不起啊。紧张他就进去吧，这里交给我就行了。人家是开门做生意的，你这样会把顾客吓跑的。你以为我想这样的吗？是Albert打来气我的。好，你别气了，小心动得太气啊。你也会关心我啊？
那个老女人讲你2句，你就一直向她道歉，一点男子气概都没有。人家好心肯让你住下来，应该对人家好一点，你明白吗？如果有更好的地方住，我才不会留在这边看她的脸色。你料煮好了，记得吃啊。孩子发脾气啊？他是比较孩子气的，孩子都有了，还孩子气？他会改的。这里交给我吧，明天你还要考试呢，早点回家准备吧啊。你还会关心我啊？算了啦，这个时候准不准备也没有分别了。早点回家休息吧，明天精神一定会好些的。对了，与其你是抱佛脚，不如抱头大睡。这世界谁来决定？谁比谁好？谁更荣耀？阿强，失火了！快点救火！阿强，快点救火！阿强，出去，出去啊！怎么这样子？不要过来！你到底在里面搞什么？厨房为什么会着火的？你是不是要害我连工作丢了你才甘心啊？人家好心收留你，你把人家地方搞成这个样子，我也把店烧了，你为什么赔给人家啊？你快点让人家的妈妈了，还这么幼稚不懂事！好了，可以收拾残局了。我走了，对不起。这些日子给你们惹了不少麻烦。哎，很晚了，明天再走吧。看来今晚有的忙了。喂，这面墙怎么办？喂，好像下雨了，他会不会有事啊？哎，他有没有地方去？我看我们还是去看看他吧。别死撑了，快去找他！快呀！快去快去！我根本没有地方去。好了，别哭了，这样子对肚子里的宝宝不好的。我刚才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先回药店再说吧。
谢你。好好休息吧。今晚我会晚一点才回来。哦，我说你不要骂我，我在厨房不小心引起一点小火患。哎，没事没事的，你跟老爸不用过来了。嗯，真的，我整理好了就会回去了。你放心好了，安琪会帮我的，就这样，拜拜。我认了，最多是挨骂，省得又搞一堆事情出来。谢谢你啊。谢来谢去，到明天都游不完喽。嗯。我弄了咖啡啊，辛苦了啊！来，谢谢。我得赶去考试了，剩下的就交给你了。啊，就这样去了？没关系的，难道要回去梳妆打扮了？我也不是出席记者招待会。安翔，小心啊！哦，哎，喝了它吧，可以帮你提神的。怎么看着我？放心吧，我一定会付钱的。有了精神啊，你今天考试一定会顺顺利利的。等着你好消息啊！谢谢你。国外受药物影响的人数还在增加中，公司现在面对的赔偿数额将是一笔庞大的天文数字。罗律师，你有什么建议？秦先生，如果公司无法承担这么庞大的赔偿额，我建议不如结束营业吧。没有其他办法吗？我接受你的建议，结束营业，一切就交给你处理。好，我去处理。爸，罗律师走了。我已经决定接受公司的营业。没想到汉森可以为了利益出卖公司，而我还把他当成可以信赖的好朋友。人心难测，以他过去的表现，谁想得到他会做出这种事？要不是我向来对公司的业务不闻不问，就不会搞到今天这个局面了。做生意嘛，有起有落，最重要是怎么样在失败中吸取经验。这个代价未免太大了吧？你不要那么悲观，你还年轻，还有大把机会可以把失去的再找回来。有时我真的很佩服你，那种拿得起放得下的勇气。你现在是我唯一的前进动力。如果你有什么创业的计划还是决定的话，告诉我，我一定支持你。暂时没什么计划，一切等 Vina 官司结束后再做打算。这世界谁来决定？谁比谁好？谁更荣耀？公司是在不对情况之下才结束营业，
谢谢你们这么多年来对公司的贡献。休息是走更长远的路，以你们的工作经验，不愁没出路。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找到更好的工作。以后希望可以再次跟你们合作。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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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大家。说了，休息是为了走更远的路，这一次就当做放长假吧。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我真笨，连安慰的话也不会说。可能我真的很倒霉。你看，位置都还没坐暖，人就要走了。你爸爸要差点没有说我，还是介绍我去当特约演员。还是不要了，我有可能去到那里就倒霉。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难道你要我苦着脸吗？不是。好啦，不需要安慰我了。不如你陪我去一个地方。喝杯热茶吧。谢谢。我觉得你比我想象中还要坚强。也许长时间跟雪场为伴，所以性格变得跟冰一样坚硬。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我爸说过要支持我创业，但是我暂时不想考虑这个问题。我记得有人跟我说过，遇到困难的时候应该面对，而不是逃避。您忘记你跟我说过这句话？你觉得我在逃避吗？可能是我的错觉吧。当然了，我想暂时干回老本行，做回滑雪教练，很好啊，这本来就是你的兴趣。等过些时候，才考虑接下来的路该怎么走。不管你决定做什么，我一定会支持你的。我还年轻，还有时间再来，就好像滑雪一样。有时候高，有时候低，摔跤的时候就要自己站起来。所以眼前这些挫折呢，是难不倒我的。我的风筝。给你买了新的风筝，我已经有了，这个已经破了。妈为了这个风筝受了伤，我要这个旧的，我不要新的。我要旧的，我要新的，我要旧的，我要新的。妈，快开门！妈，不要走！妈。妈妈对不起你，妈妈对不起你。你是说，我老婆得了癌症？你太太有白血病，必须尽快进行治疗。那怎么治疗啊？我们会根据病人的情况，为她进行放射或是化学治疗。如果能够找到适合的骨髓，骨髓移植的成功率也很高。那医生，他知不知道这件事情？他知道了，他显得很坚强。又要化疗，
又移植骨髓，又要动手术，我去哪找这么多钱呢？医生都告诉你我生病的事了。中马票都没这么准呢，怎么会这么倒霉？一切都是注定的。得了这种病谁也不想的。现在医学这么发达，也不是没有药医，只是这个医药费。要不这样吧，我们去找秦家商量，反正他们正想认回你。再说，也只有他们有这个能力帮你还这么庞大的医药费。不要去找秦家。这不找秦家，难道去找戴尔龙吗？不是我见死不救，自从你跟了我的生意就一落千丈了。我现在连养活自己都成问题了。阿芬啊，你现在得的是血癌啊！我到什么地方去找这么多钱帮你还医药费？我真的是他妈的倒了18辈子的霉啊！我不是在骂你，我是在骂我自己没有用。芬妮，新慧，世轩没跟你一块来吗？他很快就上来了。菲妮，你今天怎样了？很好啊。刚才护士还推我到花园去呼吸新鲜的空气，我现在的精神好多了，可能很快就可以出院了。菲妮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没有啊，我哪有生病啊？你不要瞒我了。刚才在门口，我听到你和德叔说的话。新慧，你答应我，帮我保守这个秘密，不要让世轩知道。为什么？他知道了一定会很难过的。现在他正面对公司的问题，压力已经够大了。可是告诉世轩，他可以找最好的医生帮你医治。不用了，这里的医生很好。他们已经替我安排好疗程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应该告诉世轩的。这个时候不要加重他的负担，他迟早会知道的。顺其自然吧，该时候知道就让他知道吧。芬妮，答应我，帮我保守这个秘密。妈，你看我买了什么给你？我小时候啊，你常常带我去吃的那一家豆花。来，趁热吃。来。怎么样？虽然卖的人呢已经换了，可是味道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对不对？妈，很好吃啊！你刚才是不是想起了什么？没有啊，我是在想，不用这么麻烦，特地跑去买。不麻烦了，我只是路过而已嘛。我洗苹果给你吃。
看来我妈的情况改善了很多，我想她很快就可以出院了。新慧，你怎么心事重重啊？什么事啊？世轩、芬姨她怎么了？我是看到你们重逢，很开心，也很有感触。15年了，没想到我还可以看见他。我这一次一定不可以让他离开我的。等他出院之后呢，我准备接他回家一起住，凡事有个照应嘛。他愿意吗？如果他还没有恢复记忆的话，他有可能会拒绝。所以我最大的希望呢，就尽快让他恢复记忆啊。这10几年来，他一定吃了不少苦。现在是时候，我好好照顾他了。世轩，不论怎么样，你现在一有时间就要多陪陪他。OK。再等我啊。好。我就在附近买点东西，经过。哦，不过没买到。你今天考完了？去庆祝庆祝。好啊。这就是你说的庆祝啊。没关系啦，肚子饿，什么都好吃。以后我赚到钱了，我一定请你吃大餐。其实简简单单吃一餐挺有意思的。真的？不过你这顿大餐我是记住了，以后你不请的话，我是会追究的。你在想什么？在想我的人生。当一切改变后，我以为自己失去了很多。那时候老是愤愤不平。那现在呢？现在觉得生活扎实多了。以前我绝对不可能坐在这里跟你吃汉堡包的，为了保持形象，我也不屑那么做。现在无拘无束的，多自在。因为有了不同的生活比较，感觉以前的自己很累，好像戴上面具做人。当一切转变后，我以为一切外面的人生都被破坏了，人生已经没有了乐趣。现在才真正发现，完美的人生就是跟最亲的家人在一起。以前我心中只有工作，追求的只是成就，根本就不在乎别人。现在想起来，都觉得自己很自私。现在的你，懂得为别人感受着想。你是说我以前不懂得照顾别人的感受了？这是你自己说的哦。我知道，我以前是太自负、太自私、太自以为是，不需要你提醒我。哎，吃饭喽！爸妈，姐吃饭。你就不能把你那鸡蛋拿下来呀？考试的时候书不离手，比赛的时候吃饭的时候吃饭，比赛的时候比赛，做任何事情都要专心才能够成功。哦，待会儿我要赶着去练习，准备下轮的复赛。这次我一定很专心的打进决赛的。有志气是好的，可是别吃太急了，小心噎着啦。关心自己的弟弟就好。那个菲菲啊，跟你非亲非故的，干嘛把他顶罪？妈，你都知道了。俺想不想你背黑锅，把一切都告诉我了。那个菲菲啊，我们好心让她住下来，她竟然搞出那么多事儿。难道这个时候把她赶走吗？这一次只是一个小伙伴，下次不知道她会搞出什么花样来啊！不会的，妈，她知道错了。她知道错，我把头砍下来。人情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你们都是好人，我不好心了吧？哎，新宇啊。新慧的新戏不是还没开拍吗？为什么最近老是没有看到她？最近世轩的心情肯定不好，我看姐，妹多数的时间都在陪她。哎呀，
陪归陪，总要留一点时间跟自己家人吃饭吗？我先走了。比赛啊，真的对你那么重要啊？当然重要啊！爸说过，做事情要有始有终，做到最好，要拼才会赢吗？最后一句我可没说啊，是我说的啦。为了不让大家失望，就要拼到底嘛！妈，你的想法要跟时代前进啊，不然担心跟老爸没有话题啊。小鬼头还不赶快走？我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你要出去了？慧姐，他们在等你吃饭呢。保重啊！爸妈。新慧啊，来一起吃饭。世轩怎么样了？他打算回雪宫做回老本行，然后慢慢考虑将来的计划。以前有大老板不当，现在想做都没了。你看你问长问短，搞到女儿都没有胃口吃饭了。我只是有感而发，多说了2句而已嘛。没事，大家吃饭。新慧啊，其实你不用太担心啊，世轩还年轻啊，失败了可以从头再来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嘛。演戏啊？不会是被公司冷藏了吧？不是，你还不了解妹啊？她哪会那么好给我时间休息？我刚接到她的电话，说已经接到新的广告。那你还担心什么啊？我没有拍过广告啊。以前你没演过戏，还不是熬过来了？现在也演得是模是样啊！拍广告罢了，以平常心对待就行了。考试考得怎么样？我已经尽力了，我不担保一定及格的啊。你有勇气帮我上考场，已经很难得了，我还能要求什么？以平常心对待。菲菲怎么样了？能怎么样？还在药店呢。那安翔呢？他对你完全没有表示吗？表示什么？请我吃汉堡包？就算只是汉堡包，你也吃得很开心，对吗？那天晚上的漆总算没有白游。漆是油好了，可是如果又被弄脏，还不是白忙一场？世轩怎么样了？公司倒闭，我还以为他会承受不了，可是他表现得很坚强。就算他一无所有，你也不会介意的，对吧？那你还担心什么？我是为了他妈妈的事心烦呢。世轩不是跟他妈妈重逢了吗？芬妮得了重病，世轩知道了。芬妮要我隐瞒世轩，我虽然答应了，可是我心里还是觉得很矛盾。你也休息了好一段日子，现在看起来果然容光焕发。我已经替你安排了一部时装连续剧，没有意外的话，下个月会开拍。还有一个美容护品的广告。好不容易才帮你找到新的广告，你可要好好把握，不要搞砸了。知道了。进来。嗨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 William Chen， 特立方美容护肤品公司的老板。江小姐你好。你好。江小姐的名气响当当，我们公司才会找你当代言人。凡是新会代言的产品，在市场上都卖得满堂红，你们肯定也不例外。承你贵言，江小姐。我们会安排一个隆重的庆业仪式，然后会尽快的展开拍摄。好啊。广告在这里拍啊？对啊，今天我们拍血型。谢谢你。新慧啊，你等一下从上面滑下来的时候呢，你一定要保持平衡，千万不要滑 ，OK？可是我还是有点担心。上次我们不是滑得很好吗？你一定能办到的，要对自己有信心 ，OK？ 来，大家，我们要开始拍摄了，加油！
是我的好朋友，我不再担心皮肤的烦恼，一年四季皮肤永远保持湿润。身为艺人，用了特立方，我更有信心展露我的笑容。看，非常好，大家可以收工了。江小姐，您的衣服。谢谢。江小姐，广告拍得真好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来，让我介绍我的合伙人。新慧，你的广告拍得真不错，相信推出后回响力一定会很棒。恒生独具慧眼，全力推荐江小姐拍这个广告，果然没有找错人。谢谢。你到外面等我，我化完妆就去找你。我先走了。思轩，好久不见了。秦世轩，你不需要避开我。我的公司开张了，你不恭喜我吗？你觉得很光荣吗？我只知道，每当我达到目标，就会有说不出的满足感。出卖公司，践踏友情，不顾病人的生命危险，卖假药，这就是你的满足感吗？我把你当成好朋友，介绍你进公司，绝对的相信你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啊？秦世轩，亏我们是10几年的好朋友，你一点都不了解我。我真的不了解你。你告诉我，利益为什么可以让你出卖良心啊？因为要走出我自己的路。你可以认为我丧失良心，那又怎么样？还记得当兵的时候吗？为了不去操练，我可以用枪砸伤自己的脚。你应该知道，为了达到目的，我可以不惜一切的代价，包括牺牲10几年的好朋友，牺牲你自己的人格。这就是我们不同的地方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你的公司会倒闭，而我的公司却如日中天。你的手段太卑鄙了。没错，从中学开始，你就把我当成好朋友，关心我，照顾我，给我机会。难道我就要一直在你的庇护下，我才能展现我的实力吗？我帮你，是因为我一直把你当成我的好朋友。我讨厌这种被救济的感觉。在你面前，我永远矮了半截。秦世轩，我就是要证明给你看，是你条件比我好，并不是我比你差。我现在终于看清楚了。世轩，我们走，跟这种人没什么好谈的，浪费时间。新慧，也许你不知道，我第一眼看见你，我就喜欢上你。当时是为了世轩，我才会退出，可是我一直都没放弃过。江新慧，从今天开始，我正式宣布，我要追求你。有点言不由衷，以为你都能懂。背对你的目送，是因为泪太重。原来太理智，只会让自己更伤痛。我知道没有用，心会盲目跟踪，就像停不下来的时钟。